诗篇137篇，阮坐伫巴比伦的河边，一个想到锡安，目屎就流。阮将琴吊伫遐的柳树，伫遐掠阮的人叫阮唱歌，苦楚阮的人爱阮，互因快乐。讲甲阮唱一条锡安的歌，阮伫异邦，哪唱会出敬拜上主的诗歌？耶路撒冷啊，我若袂记得你，就互我的正手起去，袂弹琴。我若袂记得你，若无看耶路撒冷做我的第一欢喜，就互我的舌念伫上讲袂唱歌。耶路撒冷沦陷的日，伊当人讲，甲伊拆毁，甲伊拆毁，甲伊拆到地基。上主啊，求你记得迄日，巴比伦城，你应该受毁灭。你安怎对待阮？毋过嘛，照安尼对待你的人有福气。掠你的婴仔，摔伫石盘顶，迄款人有福气。